略有之後，當時間靜止時，它只係為了讓你靜下心來聽內心嘅聲音。在這片古老街道縱橫交錯嘅地方，一切似乎悄然改變。石頭唱着往事的故事，空氣中彌漫着那些我未曾意識到的記憶碎片。我放慢腳步，因為這裡的節奏不屬於奔跑。消費向上是時間凝固後嘅一聲長嘆。我曾為了連接自己過去和未來的橋樑。當無人機升空的那一刻，我想來探尋，而非追尋所有問題的答案。我努力讓這些複雜的問題變得清晰。我留下的影子似乎打開了光經有的通道。今天的今天，我開始領悟，有些道路無法依靠雙腳去丈量，他們只屬於靈魂嘅路程，遊走在河流與橋梁之間。我覺得我的靈魂又向前邁了一步。